全磨蹭。开始，开，我们已经开始了5秒钟了。那个海茹在干，我开始什么？换蓝，真是心有灵犀呀！用海茹的话说，这是乌蓝色，就不好呢。帽子是小鱼，底下那是小鱼，怎么这么快？就是快一点，这还开着二倍呢，今天。哇，那你们开着二倍啊？那我，这是西瓜红吗？不是大红吗？哎呀，这太长了。